好舒服，洗澡就是一天新的开始，洗去一身疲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给大家介绍一款增压日式花洒304不锈钢面板，健康安全。轻轻一按，开水关水，我们操作自如。此外，最喜欢的就是本款花洒可以360度无死角旋转，随心所欲。本款花洒是增压花洒，所以自带升压功能。不管你是住楼上还是楼下，水压问题你不用愁。不信，我们来试试。根据健康学，花洒我们尽可以选择可以拆卸的，并且定期进行清洗。需要换花洒的各位亲可以进行选购。品质生活从细节开始，花洒我还是选择千禧百货。